前两天有人说想看绿色系的作品，我这一看还真是好久没更绿色系了。作为一个有求必应的博主，这不就来了吗？姐妹选择了这只《明日方舟》的阿米亚，让我做一个摆台。结合娃本身的形象，姐妹说抛开剧情，做一个露营的场景就好了，要有帐篷、篝火、小凳子和登山包。尽管说可以抛开剧情，但毕竟它是一个游戏角色，有着自己的背景故事，我还是怀着好奇心去了解了一下。不，我是真没想到阿米亚这么可爱的小兔兔竟然是个魔王。了解到它的故事以后，我甚至泪目了。因为它的存在直接解构了魔王等于邪恶的刻板印象。他不是因为坏事做尽才得名魔王，而是因为被迫接受了萨卡兹的古老传承，所以他是始终以治愈矿石病、保护感染者为目的的救死扶伤的魔王。他是即使面对敌人也试图理解对方痛苦的至人至善的魔王。他也是力量足以匹敌一国，却将力量用于终止战争而非征服的至高至强的魔王。就是这种在绝望中坚持善意的角色，真的很打动人心。我了解了以后，发现故事主线中并没有提及露营场景的内容，我猜也许是为了迎合游戏中某种主题活动，或者是因为阿米亚这一生太苦了，创作者希望她能暂时褪去领袖的严肃，重回普通少女的天真吧。看我这里还找到了一只补充箱，里面有一只跟阿米亚手上很像的蝴蝶，真希望阿米亚在某个平行世界就是这样一个能没事吃吃美食、捉捉蝴蝶的无忧无虑的女孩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啦，拜拜。